老爷子，一共三波啊，咱们现在看两波了。对对对，这第一波唱京戏的人家不同意，是。这第二波唱歌的呢，是您不同意。对对，我说困难，您还说不困难。哎，没估计到，还真有点困难。老爷子，您别泄气啊，要不这样，我给您推荐一个。你给我推荐一个，哎呀，太谢谢了。好，那您听仔细了啊，这个姑娘啊叫林心如。哦。老爷子，怎么样？唱完了再说。好。你未曾见过我，我未曾见过你，年轻的朋友一见面呀，情投意又合。你不用介绍你，我不用介绍我，年轻的朋友在一起呀，比什么都快乐。溜溜的他游，他游我游，亲爱的嘿嘿嘿，亲爱的嘿嘿嘿。溜溜的他游，他游我游，亲爱的嘿嘿嘿。